曾经光芒万丈的老爷车，当它进入生命的最后时刻，是否只能选择彻底消失，亦或者通过另一种方式实现涅槃重生？眼前的蒂姆老哥联手汤森机械大师，要在接下来的1个月时间里完成对一台功勋老爷车的救赎。眼前的这台福特蒙迪欧诞生于上个世纪90年代，整个车型的生命周期长达30年之久。这台生产于1990年的蒙迪欧搭载了一台3.0升 V6 发动机，最高时速达到了243千米每小时，0到100公里加速仅需6.5秒。在当年作为一台家用运动车型，这一串数据让无数年轻家庭为之疯狂。美国方程式赛车手奈塞尔曾经为这台车背书，到2022年停产时，仅仅是欧洲的销量就达到了500万台之多。作为蒙迪欧的第1代车型，这台车的首任车主卡尔大叔在不久之前病重住院，为了让父亲找回年轻时的感觉，卡尔的儿子邀请2位修车达人帮助他们完美修复这台1990年出厂的老车。当他们亲眼看到这台福特蒙迪欧的一刻，糟糕的车况依旧令2位老哥感到一阵头疼。车辆保险杠已经不翼而飞，翼子板、车门都有明显瑕疵。打开引擎盖的一刻，散热器消失不见，也就是说这台车前脸一套算是凭空消失。同时一眼还能看出车辆的侧裙部分也已经严重生锈。更糟糕的是，这台车被闲置的10多年时间里，车窗一直处于打开状态，进一步加剧了车辆内饰的老化。总之车况相当糟糕。为了让2位老哥同意帮忙，胖哥甚至开启了卖惨模式，讲述起了这些年的不易。如今唯一的希望就是能够让父亲在临终之前看到这台车的重生。面对如此的催泪大喜，2位小哥已经无法拒绝，他们再一次走向这台蒙迪欧的身边。从手里的动作已经可以看到，这台老车被装上了拖车，至此踏上了走向重生的第一步。根据车主的愿望，最好希望2位小哥能够将车辆修复至参加房车杯的状态，这对于他们而言绝对是一把高端局。短短数个小时的路程，2位老哥将车带回了自己的修车工坊。当车辆被吊起之后，2人还进行了简单的分工。汤森作为方圆百里赫赫有名的机械大师，一眼断定这台车的发动机绝非普通人所能燃制，必须由自己亲自操刀，否则分分钟面临报废的命运。至于其他的覆盖件，则是交给蒂姆负责。随着分工已毕，汤森迫不及待拧动了车辆钥匙，试图对发动机进行激活。从专业角度考虑，这种做法风险极大。随着发动机爆发出沉闷的低吼，老哥对此十分满意，这就意味着发动机不需要大修便能够完成启动。同时翻新车辆的重点转移到了外观件的修复方面，简单拆解之后，发动机与车身缓缓分离。而蒂姆则是直奔当地的福特汽车服务中心，希望能够买到需要的部件。他开口的一刻，我们才得知竟然要订购一套碳纤维覆盖件，看来真的是计划将车辆搬上赛道。服务中心客户经理提出至少需要8个星期，如此漫长的时间还算可以接受。小哥的工作就这样轻松得以推进。留在工房的汤森任务明显更加艰巨。针对发动机检修的过程中，震惊发现气缸壁出现了严重的磨损，甚至还掉落出不少金属碎屑，问题一时间非常严重。也就是说，发动机缸体存在拉伤的可能。为了提升覆盖件的打造进度，蒂姆在现场负责监工，而且他还有一个意外收获：90款蒙迪欧原厂分离器，这简直就是无价之宝。相比蒂姆进展迅速，汤森的工作明显更有挑战性。他要对所有缸体进行无死角清洗，锈蚀的部分要全部切割，最后再焊接上新的覆盖件。看来2位老哥属于是珠联璧合，各有所长。期间2人还特意开着一台新型福特蒙迪欧踏上了房车杯赛道，希望能够得出更多的灵感。由此可见，2人接下来的工作绝不仅仅满足于让这台老车重新发动，更重要的是要让这台车具备更加强大的驾驶体验。一眨眼的功夫，原本伤痕累累的福特蒙迪欧如今变得面目全非，这一切都是重生之前必须经历的工序。当然，为了提升客户的体验，2位老哥特意联系了卡尔大叔的家属，双方就车辆外观展开了探讨，看看卡尔大叔喜欢哪款配色。最终双方一致同意采用蓝白双拼配色，这款配色也是奈杰尔当年的主打涂装，而卡尔大叔正是这位车手的粉丝。驾驶与偶像同一皮肤的跑车是多少年轻人的梦想。然而等到蒂姆回到工房的一刻，看到汤森对发动机的改造，双方很快产生争执。看着被拆解开来的发动机，蒂姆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然而事已至此，2人能做的只有通力合作，不仅要完成发动机的修复，还要提升其综合性能。要想达到这样的目的，最好的办法就是引入外援。距离他们不远的考斯沃斯一直以生产改装高性能发动机闻名，堪称发动机界的皇家御林军。走进大厅的一刻，无数著名发动机以及车界名人的合影整齐排列其中。原来一台发动机就能玩出这么多的花样，简直就是让人大开眼界。蒂姆面对客户经理说出了自己的需求，眼看有客户上门，经理表示双手欢迎，而且工程师提前根据发动机参数准备好了刹车盘与刹车卡钳，确保未来车辆安全。当然，具体的升级工作蒂姆无法探知，
只是知道考斯沃斯的工程师通过更换加装功率模块的方式让发动机得以完成重生。此刻的蒂姆才知道，走进这个地方，客户只需要提出诉求，其他都不需要也不允许过问，就是如此的豪横。几天后，蒂姆带着这台翻新之后的发动机回到了自己的工坊。面对这样一台发动机，众人难免会产生激烈讨论。最终的结论是，但愿它的性能可以对得起团队付出的价格。与此同时，经过这段时间的奋战，原本家徒四壁的车架变得越发的丰满。除了赛车涂装之外，小哥还为车架本身加装了赛车风格的防滚架。不得不说，两位老哥绝对专业，不仅要完成车辆修复，还要让车辆由内而外完成涅槃，付出的时间精力就可想而知。就连车灯都进行了专业打磨翻新，甚至还找来原厂音响。总之就是细节拉满。特别值得一提的是，发动机性能提升需要一整套配合，甚至包括尺寸更大的轮毂。当然，实用性与观赏性并存的扰流板同样也不能缺少。不得不说，扰流板一装，车辆的气质立刻飙升，这笔投资绝对物有所值。在房车杯的赛场之上，这台经过翻新改造之后的蒙迪欧以无比惊艳的方式出现在卡尔大叔的面前，他简直不敢相信眼前的事实。知道三角车窗出现了他的名字，这一刻的心情一切尽在不言中。